蹲下来，他蹲下来了，这次蹲下来了。母鸟蹲下了，母鸟蹲下了，上了。收工，下课。斜对面这样看上去，哇，真的，那个上去，上去，上去，正在交配。这么密布张胆一样，啊，真的呢。还是不够高。啊？啊？安德尼亚，就是，哎，他今天已经我拍三次了，中午两次，早上一次。昨天早上有人拍了七次，光一个早上。有一只应该是公的，飞来以后叼食物，应该是飞回山壁里面，可能在储存食物了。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哎、欸、真的，好可爱哦、喔！这是几倍的啊？不晓得。哦，对，我想说这要几倍，好像已经可以到望远镜了。到望远镜。这么不赏脸。有啊，我拍到。快回头！哎、欸，回头了，回头叫叫他整个肩，你看他整个现在面对你了。可是他会有点反光，这样。有啊。欸、其实他这样还是很清楚哎、欸，还是很清楚。我有一度以为他是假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发现他真的会动。大哥谢谢。五月，其实就是看有没有在生小的，就会对。好，发都是好。早上呢，早上这边带一百只。蹲下来，他蹲下来了，这次蹲下来了。下班，下班，过。收工，回家。母鸟蹲下了，母鸟蹲下了，上了。收工，下课。现场没有人了，剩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，大概十三只大炮而已。收工。
哇，哇酷哦。它如果有生那个雏鸟的话，啊，雏鸟就一直在飞来飞去。有啊有啊有，我们来这边浮潜的时候，有时候会看到。五月的时候，去年是五月，今年我还不小，那也在五月的时候，那时候就很清楚。我们那样肉眼看不到。有白点在那个白白的，对对对对。那像一只站在那，一只在它巢穴，公鸟这样。对对，它那个白白的。对对对，可是我们这样，我看我有点老化，看不到它。我只知道一点白白的。不会是老化。有东西在那边动。不错不错。很漂亮，超漂亮。我要准备要回家了。嗯，拍到两次。对，好 ，OK。拜拜。没有，我们附近的店家，我们啊，你妈妈家的，因为他们常看，可能不稀奇啦。因为是专门来看的。没有，刚刚介绍了，哎呀。对，想说进来走。因为你来这看一挂一件笑，你翕相，我有翕一挂伊卖药啦。啊，叫我两个来看，你搞拢两个当作笑人家。然后交汇点那个桥边那边呢，我们在那边。然后刚好就这样斜对面这样看上去，哇！真的，那个照片，正在照片，这么密布张胆一样，真的，真的呢，开始不够高，哇，这种，啊，啊，这种，安尼尔，就这样，欸，他今天已经我拍三次了，中午两次，嗯，早上一次。昨天早上有人拍了七次，光你的早上，我要收工了。讲话讲一讲又跑走了。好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好，谢谢。不会不会不会，拜拜。